逗比夫妻第一场。又开始打，是不是进的有点高一点？哎，高一点。这样不打了。行了，这样不打了，还挺管用的。可以睡个好觉了。Later. 什么事？不是了。这下应该可以睡个安心觉。这次完了，行了，我给你堵上了，总算可以睡个觉了。你干嘛去？你干什么？你还让人睡啊？又打呼噜又喷水的是吧？你干嘛？你不睡觉都半夜了，你干什么？我要睡觉呢。你睡觉？你自己睡着，呼噜呼噜的睡，去啊！你干什么呀？去，别睡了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呀？远一点离我。你大晚上不睡觉，你干什么？你呼哈呼哈的干什么去？哪里胡哈？我从来不打。你出去不出去啊？啊？又开始了，你不出去是吧？我出去。